上一集视频介绍了我提车以后发现的我的车上面的一些小问题，然后周五的时候我把车送到了特斯拉的维修点，放在那儿放了4个小时以后，它基本上帮我解决了这个车存在的问题。不过这个摄像头的问题，他们说这是正常现象，因为它不是密封的，所以有的时候起一些水汽是正常的，影响不大，他们没有做处理。然后这个车轮的地方呢，他们也没有进行维修，不过他们帮我订了新的这个轮毂，过2周以后会帮我换一个新的。车门的位置也解决了，它这个调整了这个卡扣的位置，再把车门关上的时候就没有那种卡顿感了。比较重要的是这个方向盘的问题，他们也解决了。先看一下这个封条，这个封条也修好了，我不知道他们是怎么修的。带大家看一下这个方向盘。方向盘现在很正了，没有存在往右偏移的现象。所以总的来说，他们的服务还是非常好的，我很满意。以后再有什么后续，会跟大家更新的。